昨日，一位女星晒出照片，着实让人羡慕不已。这位女星就是女神关之琳，她和钟镇涛、范江夫妻、名模周汶淇等好友一同提前庆生，晒出照片。而她真正的生日是这个月24日，即将56岁的关之琳风采依旧。从照片中也可以看出，女神保养有方，一双大眼电力足。庆生趴中，钟镇涛为关之琳弹唱生日歌，女神则俏皮搞怪，好似少女。对于关之琳目前的状态，网友大赞，美丽动人。